家庭主妇需不需要买保险？家庭主妇就是说没有出来外面做工，然后主要是在家负责孩子的一日三餐，打扫家务，就家里所有的大大小小的就包办到完。但如果万一这个家庭主妇病倒了，这样他日常所做的一些这些所有工作是落在谁身上？然后我们撇开不要讲医药卡，就说住院过后出院的生活，像他需要康复期间需要的时间可能1年2年，像这段时间需不需要请看护，甚至可能需要一些补助品、supplement 这些都需要用到钱的。然后身为一家之主我们在外面打工会不会受影响？肯定会受影响。这样我们可能需要时不时的拿假期，这些就会影响到我们的收入。所以家庭主妇需不需要保险是肯定需要的，只是看是哪一个类型的保险。